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做一道酥软的糖醋排条。一大包排骨买回来，我们先洗净处理分装。排骨反过面来，一般都有一层厚膘，有的时候真的会很厚。那这边一块是靠近肚子板油那块，很香的这个油。那有时间啊，我这弄用心想，那就不给挑了，取下来熬一些油，说不定什么时候你就有需要了。这些筋筋拉拉或者血管什么都要给它去掉，然后我们找准骨头，在骨头与骨头的之间下刀。一条一条切下来，分袋包装进冷冻。之后你就可以用各种的烧法，也可以腌制后烧烤。切到最后，靠这个边上，那总有大小不等的不带骨的这样的肉，那么我们可以把它留下来备用。这个不带骨的部位，切肉丝、肉片比较合适。那如果你切下软骨了，那你再把它切干净。两大条排骨弄出这么些油，这就是大包装价钱便宜的道理。那我们自己加工，这些也可以再利用的，但要有时间，也要有足够的耐心。好，放一边让它慢慢熬。这边我们把排骨细切铺丝，那也有人会直接下锅烧的，只要你顺手烧出好味道来，怎么样都行。水开后让它滚个一分半分钟，然后这样一根根给它捞出，你也可以直接倒出清水里冲洗一下。接下来开大火，放几片姜，油可放可不放，待锅非常烫后，我们喷一点料酒。然后先放足够的酱油，满满一大勺生抽，这里有一斤一二两的排骨，用生抽先入味，然后再加一勺老抽上色，再放小半碗的清水，大约100cc， 焖煮一个小时或者更久。中间的时候你要给它翻翻面，因为水没有没过排骨。排骨焖熟后，我们放双倍酱油的糖四勺，不喜欢太甜的可以减量三勺或者三勺半。开大火不停地翻面，不停地翻，直到汤汁浓稠。大火三五分钟后就收得很稠了。我们下最后一道调味，镇江醋，满满的两大勺。醋要最后放，因为它在高温下容易蒸发，
我们将它拌匀。稠稠的，亮晶晶的，我们就可以出锅了。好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